大家好呀，我是虚云，今天是11月31日，我现在是在首都北京。前两天呢，我已经从哈萨克斯坦买了飞机的硬座，飞回来了。昨天是穿越了体育西路无人区，非常的辛苦，所以呢，昨天晚上就找了个宾馆，在宾馆里搭了帐篷过了一夜。北京这两天降温啊，晚上的最低温度大概只有零下120度左右，白天的体感温度也在零下50度左右。不过我的衣服都是非常的专业啊，这个一点都不会冷。现在呢，天空呢正飘起了鹅毛大雪，感觉照这个速度下下来的话，起码能下半米厚啊！给大家看一看雪吧。哇哦，下雪了！雪下得非常的大，就像从天上倒下来一样。天空非常的蓝，这个调性有点像景泰蓝。经过了一个小村子，这个应该是这个村子的牌坊，机场村啊，牌坊保存得非常完好，高度呢是2丈。在路边发现了一棵大树果然是樟树。这个树非常的大啊，直径差不多应该有2米左右。果然有2米。我拿了2个瓶子来这边打水，发现这边有几十瓶啤酒，我拿了2瓶。这里周边是没有居民的，可能是一些自驾的朋友来到这边玩，放了啤酒在那里冰镇，然后没喝完就不要了。感觉自己活过来了。刚才吃了一点东西，补充了一点体力。等下再找个面馆吃2碗面。来，安妮，亲亲老子，亲亲老子。去，我拖鞋给我掉了。让我看看。
昨天到了北京以后，晚上洗了个热水澡，然后被安妮亲了一下，晚上就开始咳嗽，今天又开始发烧。刚才我咳嗽咳出来的痰里边还带了些血。我估计可能是安妮传染给我了。其实我的身体素质比99.5%的中国人都要好，但是这一次莫名其妙的就阳了。看样子我这几天只能在宾馆休息一下，不能更新视频了。希望朋友们见谅啊，也希望大家都保重好身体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